心佑，当初对你的生活造成什么严重的症状？背后很痛，打哈欠啊，还是咳嗽，对，就会很明显的电击感觉，有人在拿电钻在转，那个痛是直接从背后这样颈椎这样一路传下来。那时候看过哪些医生？高雄荣总是长庚医院，对，然后接神外，你看了3家，他都怎么说？他们要动手术就对了。对，他是脊髓型颈椎病的，如果已经压迫到下肢，代表这个患者啊，就是目前的脊椎状况啊，是属于不好的。他的手还算有力，脚还可以走路，也没有到大小便失禁，用特殊针刀把这个管子撑开。我问你哦，你大概接受到第几次微针刀治疗之后开始改善？大概到第4次、第5次的时候，什么感觉？就是从拿线跟咳嗽的时候那种突然的阵痛感消失，右腿那个麻的感觉，对人的刺激感觉就是慢慢降下来，从一开始说10成慢慢大概剩下1-2成。现在状况已经比之前好非常多了。对，各位，对吧？感谢见证。